嗨，各位小伙伴，大家好，我是爱旅游的俊哥。我现在在胡志明的街头啊，然后我的这个华为的手机呢，手机的后壳鼓包了，然后整个后壳都已经那个胶已经和那个壳都已经分离了啊，蹦开了，我就只能是找到一个华人开的一个手机店去进行一个维修。大家可以看一下，现在这个看得清楚吗？这个胶很明显的这个胶了，所以要去修一下，换一下电池。这个女孩子呢，她是华人，然后他们这个店呢也是一个华人的店啊，然后他们主要就是维修这个手机啊，什么一些电器这小东西，然后还好，而且他们都会中文。我的手机已经修好了啊，然后电池也给我拿过来了啊。现在下面呢，我给大家多看一下我这个电池啊是什么样子的，来看一下我这个电池已经鼓成什么样子了，完全鼓掉了。等会儿我也不能带在身边了，就扔掉。看到没有？这个手机就是已经把这个电池给换了，已经换了啊。然后它现在用2根这个橡皮筋给裹着，因为他说这个现在时间还没到。我刚才有问了一下这个维修人员，为什么我的这个电池会鼓包？他说是因为我在边充电边使用的。就是这种情况的话，会导致我的这个叫电池会这样鼓包。另外一个，因为我这个手机已经有2年的时间了，有2年的时间，他就说这个电池差不多也到寿命了。但我不知道其他小伙伴你们的手机也是这样子的吗？2年时间这个电池就到了寿命，然后另外边充电边使用手机的话，是不是也会出现这样的一个情况啊？想了解一下大家的这个手机是不是也是都会出现这种情况有这种叫电池鼓包的。你们的手机是大概在多久会有这个鼓标的现象？有还是没有呢？欢迎大家在这个评论区发表你的看法啊。好了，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我是爱你们的军哥，拜拜。